婴孩成长需要它。新加坡公司是全球主要代工厂，继续的投资在知识产权。他打乒乓，爱挑战自己。他还中年转行，不当科学馆馆长，加入房产信托。退休又嫌太早，所以是要改跑道改行。再过一个星期就是国庆日了，财经追击这个八月将发掘几家在本地鲜为人知，但是其实在自家领域是佼佼者的新加坡公司。这个东西叫含水牙胶，用来舒缓婴孩长牙齿时的不舒服。全球大约一半的产量有一家新加坡公司生产，公司还替国际著名的婴孩用品品牌代工生产他们的产品。不过创办人也明白，一辈子替人代工不是长远的发展计划。在第二代的带领下，公司有了自家品牌，而且还成功打进了多个海外市场。下来的目标是把这个新加坡品牌打得更响。这家工厂每天24小时不断地替多个国际品牌代工生产婴儿用品。这个婴孩长牙时用的是它的主要产品。含水牙胶是我们其中的一个强项的产品，我们一年的产量超过数百万个，出口到超过50个国家。婴儿用品工厂在长堤对岸，却是家土生土长的新加坡公司。创办人曾青23年前把生产线从新加坡搬到新山。一，我很多重要的部件都是马来西亚的供应商，在运输方面就节省了，在时间方面也快了，所以这两点就会降低我们的成本。然后我们来这边可以租更大的厂房，或者是买更大的厂房，劳工成本也相对的降低，像我们就可以扩大生产。公司刚成立时生产工业塑料手套，2005年由于看到婴儿市场的商机，公司放弃低价值的手套生产，转而制造婴儿的保温瓶。2008年，有顾客看中公司生产高质量塑料产品的能力，下单订了一批婴儿含水牙胶。对于我们来说，是第一次，第一个项目是蛮大，一次开始就要6个产品出。他要我们的条件说，你一定要投入新的设备、新的机器，然后新的生产线、新的厂人，因为他预测这个量会很大的量。但是资金投下去买机器后，客户却改变主意。我的顾客突然喊停，到这个阶段你不能够坐以待毙嘛，所以必须要想办法找出路。公司只好依靠其他产品，并积极到海外参展，争取含水牙胶的订单。花了3年的时间，才接到第一批含水牙胶的代工生意。一转眼10年快过去，今天公司供应全球50%的含水牙胶。但是曾青明白，代工工业始终是被动的。曾玉文是曾青的女儿，她经历10年前那场客户取消订单的危机，因此就决心让公司从代工转向拥有自家品牌。所以那个时候，我和我父亲还有团队，我们就想就要创立自己的品牌，这样子对自己的未来有控制。曾玉文有4个孩子，每个孩子他都亲自喂母乳。于他在新柔两地奔波，能够深切体会喂母乳的困难。我就想出，不然我们就设计出一个能够帮助妈妈
吸奶、储存、喂奶哈，完全不用转移那个容器，我们直接就是用同样的容器，你带回家你弄烧了，就是用同样的这个容器喂啊你的宝宝，这样子就不会浪费，不会有任何的污染，不会把那个母乳这么宝贵的母乳有任何的溢出，然后还有避免任何的氧化。于是公司开始着重产品的研发，设计出方形的奶瓶。我是有一点叛逆型的一个设计师啊，我本身是认为方形是有很多好处的，它可以优化空间，成就了我们的那个专利，就是一扭就可以即开，一按它就可以即关的这个 function。这个奶瓶从构思到推出市场，公司花了5年的时间，而且在正式推出市场时还碰到抄袭品。在2015年正式推入这个市场，然后在短短的不到几个月内，我们就在香港看到了有一个似模似样，基本上是连包装也抄到一模一样的一个 copycat。但我们就是因为已经有注册商标这个设计，还有我们的专利，所以我们能够用法律来制裁他们。奶瓶盖子的设计已经获得专利，还在35个国家注册设计。在这方面，公司投资超过500万元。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的，而且这个只是起步，我们接下来会一直继续的投资在知识产权和这个产品的研发。自家品牌从创立到现在，营业额增长了4倍，现在一年生产300万个奶瓶。除了在中国、香港、韩国等8个海外市场设有销售点，公司也受邀在国际销售网站设网店。接下来3年，公司希望能够把业务扩展到超过35个海外市场。发展自家品牌确实不容易，但是在新经济时代，创造价值是企业长期生存的策略。下一节回来关心零售市场。零售店面的空置率在第2季升高到8%以上，不过却让一些零售商有机会扩展业务。